有五百零有一只布老虎，动物园里有一只小老虎。有一天，赛迪到这布老虎去动物园看小老虎，看望小老虎，看小老虎看见布老虎，望赛迪到这那么幸，这那么幸福。看你多好啊，可是可以跟这主人一到外到处跑，我婆被人抓，家门关在这里，跑来跑去就是梦大的地方，好没有意识呀。你能不看带不我出去跑跑吗？老虎，小老虎哥哥，你知道吗？我也不是很快乐，我住在别人家里，我们有兄弟姐妹，看不见爸爸，看不到爸爸妈妈，我很想回家啊。我呀，对呀，只有回到森林里，回到我们的家，才有真正的幸福，真正的快乐。这时布老虎和小老虎流下了眼泪。过时间不早了，主人带着布老虎告别小老虎，一起回家去的。